开心，我们今天在金山驿，然后我们今天点的是甜虾加鲑鱼卵，一整坨鲑鱼卵，然后这是炙烧鱿鱼，然后加满满的鲑鱼卵。会吃辣的你可以点这种炙烧鱿鱼，它真的超辣的。然后像这个我点的这个甜虾，真的超好吃的，很像北欧的那种甜虾。满满30只。你要有钱花，再私讯给我哦。